今年的第一波梅雨锋面现在正在影响我们，同时也伴随着东北季风影响，气温逐渐下降。今天全台各地天气都不稳定，尤其在西半部以及东北部地区有比较明显的雨势，特别中南部在今天白天这段时间要留意大雨或者是局部的豪雨。而整体的天气在周末这两天，今天的雨势将会是最明显的状态。明天雨虽然会稍稍的缓和，但是明天晚上到礼拜一仍然会有一波新的雨势，提醒大家外出活动都要携带雨具，并且要多注意安全。首先我们从地面天气图上来看，台湾在这个位置，那目前整个滞留锋面就在台湾的上空。那在这个滞留锋面的影响下，我们从卫星云图上可以看到，锋面所在的位置都有很明显的云系在发展，那尤其是从通过台湾上空再到南海的这一带，这些颜色比较鲜艳的区域就是目前对流发展比较旺盛的位置。那从风场上，这些水汽逐渐往台湾方向吹送，那但是整体来说比较旺盛的对流主要是在海面上，在接近的台湾的过程中虽然稍稍有减弱的趋势，但是影响到我们的时候还是会带来一些下雨的状况以及局部的短延时强降雨。那我们进一步从雷达回波图上来看，根据目前雷达的现况可以看到，这些比较黄色红色代表降雨雨势比较明显的区域正从台湾海峡上往台湾方向移动，那同时也影响到我们的澎湖地区。那目前在西半部的新竹到高雄地区我们都有发布大雨特报，那以及在东半部的花莲地区也是都有在大雨特报的范围，提醒这些地区的朋友目前都受到我们整个回波的云系影响，降雨的状况比较明显。那尤其是可以看到在我们西南部海面上这些比较红色的区块的位置哦，这些地方代表对流是特别的强盛，所以目前在影响台南到高雄地区也是有带来短时强降雨，甚至是有局部雷雨的现象，也提醒南部中部的朋友在今天都要特别留意这种一直从海面上移入的雨势。那根据观测，从累积到今天凌晨累积到刚刚九点半的观测资料，我们可以看到今天比较明显的整个累积雨量到目前为止是主要在西半部地区，尤其是我们中部的沿海地区是降雨特别多的地方，还有我们的澎湖。那累积到九点半最大的雨量是在云林的麦寮，达到了 115.5 毫米，那第二多的是在澎湖的马公，也有来到111毫米。那另外的话，在花莲地区因为也是有受到锋面的影响哦，在花莲也是有局部比较大的雨势出现。那根据我们的定量雨量的预测，在今天的一整天，除了刚刚我们已经看到已经正在下雨的地方之外，今天一整天各地的天气都还是不稳定，各地都有阵雨或者雷雨出现的可能，尤其是在中南部地区要特别留意，今天一整个白天都容易有比较明显的雨势出现。那在这种锋面影响的状况下，它不是一直持续的下大雨，而是一阵一阵的雨势，有对流通过的时候雨就比较大，那对流离开的时候雨会稍微缓一点，所以提醒大家天气都还是不稳定，如果要外出一定要特别留意我们发布的最新天气讯息。那到了今天晚上一直到明天的白天，预计整个雨势有机会稍微缓和一些，虽然各地还是会有一些阵雨的现象，但是跟今天的白天比起来，降雨是稍微有一个比较缓和一点的空档。但是到了明天晚上以及礼拜一这段时间，由于又有一波水汽会接近台湾，所以呢，在礼拜天晚上到礼拜一，雨势又会再增多。那在西半部地区仍然可能出现大雨的现象，提醒大家要注意，这几天的天气真的都很不稳定，要随时注意气象局最新的预报资讯。而同时呢，我们目前也是受到东北季风的影响哦，所以从今天开始气温也会逐渐的下降。那图上白色的线条是北台湾的温度，那上面黄色绿色是中南部跟花东的温度。那从今天开始一直到明天，其实北台湾的朋友就会感觉到整个天气是明显的变凉了，尤其到礼拜一整个天气是会比较湿凉的状态，一整天的高温都在20度以下，提醒大家还是要适时的保暖。而中南部地区的话气温也会下降，也是会有转凉的感觉。那最后我们总结要提醒大家哦，今天在西半部、东北部地区下雨比较明显，尤其在中南部要特别注意海上的对流断断续续的移入，要特别注意仍然可能有大雨或局部豪雨的现象。
那到了礼拜天，白天稍微有个空档，不过礼拜天的晚上到礼拜一还是会有一波雨势，天气持续的不稳定。那同时今天一直到周一，各地的天气都会较为转凉，要注意适时的保暖。那最后提醒大家，在这种滞留锋面影响的时候，因为都是一些比较中小型的对流消消涨涨，通过的时候带来一阵大雨，离开的时候雨势稍微缓和。那在影响的当下，有时候会出现短延时强降雨或者雷击的现象，提醒大家在外出的时候一定要特别注意。那遇到大雨的时候也要特别注意安全。想与病毒共存的话，当然要必须要配套啊。所以呢，用旺旺水神来防疫，有效能够保护您、保护自己、保护家人。防疫不能等，请赶快上快点购。买的时候记得呢，输入呢秀秀的推荐代码 CTI 666 CTI 666，希望大家做好防疫。